乐融融。有一生中，懂事以来，绝对不随地吐痰、便溺或指天骂地。我降生于的，对地存着万分敬意，从不破坏土地的地理，认真培养的灵，耕种食物，使土地发挥它的灵气，滋育众生，救度众生。想不到由此而得了地道，却守人伦，而得人道、人法的法。天，所以正的天道。去世时经过的府儿萧案，受到黄老的提携，在中华天练道，觉得无上光荣。帝君行行出状元，修道不一定到深山，个个在你的工作岗位上培养仁慈善气。